开热吧。哎，要把机条往哪坐都能把，把机条往哪坐吧。弄不了。好。不然你别说，我把机条往哪坐嘛，你机器给机上你定着。能开热去。好，别整。啊，怪不得这个东西没动就好了。真的透着呢。你这个一会儿拍，一会儿看吧。这往给离让棚打2号，有一小号，一小号吧。这不下来了，是吧？停下不对吧？他老也变这个速度，你们看一会儿，还是一会儿慢的。对啊。我调快了，刚才慢了。你慢慢你。这快了。不用等整错，你看看打开我看看。我怎么？哎，这几个，这几个怎么大说的？速度太慢了。不要，不用了，你别，就这样。这换挡就不用转。哦，你跑过来，你跑过来，可以回来一边。啊，别动，你别动，你别动。